406亿的社保被挪用，600亿的养老金出现了问题。我们就是想做临时工，我们就是不想买社保，我只想工作个1个2个月，然后休息。你叫我怎么买社保？你1个月还要扣我400-500块钱，我肯定不肯啊，是不是？人走账金，临时工，人走账金，走的时候结清工资，知道吧？刚刷着一个博主说，你们这些男的还买什么社保啊？你去大街上溜达溜达，有几个70岁以上的老头，那晚上跳广场舞的都是60-70岁的大妈，完了男的还是65岁以后退休，又有几个男的能活到70岁以上，最关键的是活到82岁，这个社保才算回本。公司说倒闭就倒闭，说裁员就裁员，大学生毕业都不好找工作，你35岁以后找工作就更难了，你根本凑不齐20年社保，你交不满20年，只能拿回个人部分，只有工资的8%，不到社保总数的1/3，公司交的大头都进入统筹账户了，你根本拿不回来，损失太大。所有老板和打工人注意了，9月1号开始必须交社保，意味着你的收入将会大幅减少，不如摆摊，不用交社保。来，看过来，这有一辆摆摊神车出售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看大陆节目，我是美玲。中共规定，从2025年的9月1号起，中国所有的大企业、小微餐饮店与个体的工商户都必须给员工缴纳社保。这其中呢，包括养老保险、失业保险、医疗保险、工伤保险与生育保险。但有些公司面对中共强行要求交社保，干脆就从员工的工资里扣钱。咱们来一起看一下。很多人本来工资就不高，4-5千一个月，再扣1500的社保，到手真就3000多的工资了。还有像做保洁的，本来2000多的工资，要是再扣一个社保，除去1个月的生活费，真的可能要倒贴钱上班。这波强行交社保引发了中小企业们的一片哀嚎，因为这对中国经济严重恶化下苦苦挣扎的小企业来说呢，无疑是一记重拳。我们来一起看一下。这年头赚点钱容易吗？还要强制性的交社保，能不能活到领社保的那一天都还是问题嘞。还交社保，现在当老板的都只想着开源节流，还请什么员工啊？都自己做算了。那这些当员工了也不要干了，都回家种菜去，种地，去挑大粪去。有博主指出实体店老板们的困境，咱们来一起看一下。这几年本来做生意的人，实体店老板们都比较难，都是勉强维持，或者说回本，或者说有的就是赔钱在做呢，还在强撑着。但是呢，这个社保新规出来以后呢，会让所有的实体店老板都雪上加霜。本来就是已经在给房东打工了，在给员工打工了，老板们现在还要强制缴纳社保，你想想还能撑得住吗？一名服装店老板说，他预计今年9月份以后，将有很多服装店会倒闭，因为绝大部分的服装店都熬不过这一波就是上社保，因为很多人真的是赚不了钱，就在生死边缘挣扎。如果再给员工上社保，他们很难承受得了。听起来社保不多，那就1000多块钱，但其实很有可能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一名女士也指出了中共这波操作的不合理之处。国家要求必须给员工买社保，员工需要高工资养家。你看一下这街上哪里有人嘛？社保他就不能弹性规定一下吗？需要社保的人就买社保，不需要社保的人就把工资拿到手，是不是好好生活就可以了？你现在社保一出来，这家也不好招人，那家也不好招人，老板不好干了，员工工作也找不到，简直就是乱套了。而中共强行推销社保，也给餐饮业者们造成了严重的冲击。从9月1号开始，都让我们这些小餐饮给员工上社保了。你就说像咱这烤冷面、煎饼果子，还有肉夹馍，你说这种小店吧，利润不够，还雇不起员工，有点利润吧，给员工交完社保也不剩啥了。你说不交吧，告咱们也赔不起。你说像咱们这种一个人也能干、2个人也能干的店来说，有心想雇一个吧，但是你还得给他交社保，我都没交社保。看到我身后的一排餐饮店没有？有一个算一个啊，又要倒霉了。因为国家强制要求，像这些店也要给员工缴纳社保了。其实从今年年初开始呢，餐饮店的日子呢都不好过。年初过来，国家最强的禁酒令让这个餐饮店的收入呢直接腰斩。后面又有5星级酒店出来摆摊，他们跟5星级酒店呢又没什么竞争力生意呢也下降很多。
这名男子表示，持续至今的外卖大战让这些适合堂食的生意又少了很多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餐饮业老板们给员工再交社保，会导致他们考虑关店。一名餐饮店老板表示，今年9月1号正好是他开店的第7个年头，可是却将在这一天要关店。这边按1500块钱一个月来算，我给你们出500块钱，你们自己交1000块钱，他这个行不行得通？社会你愿不愿意交？好，谢谢好钱。阿姨，你交不交？也不交。跟人交不交？老师傅呢？每个人都不交。如果让我给你们出1500块钱一个人呢，说真的，我也出不起。7年以来，这个店到现在还没回本。那么呢，我们还是做完这个月，就把这个店还是关了。餐饮店老板说出时下的现状。完蛋了，餐饮店天都塌了，餐饮店老板该何去何从了？我看整个闭环已经形成了，我的天呐！国法明确规定，个体户老板必须给员工交社保，就算员工放弃，那也不行，那也等于你违法违规经营。我就想问一下大家，究竟是我们需要社保，还是社保需要我们？反正我活了34年没交上，没别的原因，这些年不管是打工还是开店，都得挣到了3瓜2枣，连吃馍馍都困难，谁来帮我们交一下社保啊？那也有人表示呢，这场社保灾难预料会引起新一轮的降薪潮、裁员潮与失业潮。一位刚参加工作的女生说出自己的心酸的经历。我刚下班，我老板跟我说，我的社保从我的工资里面扣，原本2500块钱的工资，扣完社保1800，只剩下700块钱。我一天工作22天，就相当于我每一天的工资只有800除以22，30多块钱。这名职场新人表示，自己之所以必须要交社保，是因为如果他要想挂律师实习证的话，就得有交社保的记录。如果要不交社保的话，就没有办法成为实习律师。看来中共真的是最大限度的在压榨中国的民众了。而这呢，也不是个别的现象。天津一家物业公司保安透露呢，公司为了强制他们交社保，把工资从3500元直接降到2000块。那也有网友称呢，老总通知下一个月给员工缴纳社保，但他们的工资从3000元降到1500元。中共强行要求中小企业交社保，导致原本就生存艰难的企业纷纷选择关门。网上流行一个关于社保的段子，社保我不知道好不好，但是我们公司已经还了。昨天以为只有我一个人被裁，结果老板把自己也给裁了，真好。而真实情况则是更加残酷。广东惠州有一个电子厂选择在8月31日之前关闭注销公司，起因是从9月1号开始，企业必须要给员工交社保。这个电子厂的老板说，本来利润就不高，担心缴了社保之后会入不敷出，所以干脆就选择把厂子关闭了。他准备另谋出路。今天早上上班的时候，所有的管理都没有来，只有人事在群里发了一条工厂不开了，起因就是9月1号开始要全部交社保了。我们工厂98%的都是派遣工。听到这个消息，车间瞬间炸开了锅。那些在流水线上干了好几年的老员工，手里还捏着半块没有吃完的包子，眼神一下就空了。年龄大的工友当时眼睛就红了。昨天晚上跟公司的员工开会，要给他们交社保，10个员工都不同意。他们讲，老板你要是给我交社保的话，我就不干了。这个很简单，为什么大家会有这种抵触情绪，不想交社保？5000块钱的工资，打个比方，你5000块钱的工资，现在给你交社保的话，每个月要1500，那我就是这个底薪给你调整成4000，对吧？你原先是5000，你少了1000块钱，那公司给你交，但是你肯定不愿意啊。你说那我又租房子呀，又要吃饭呀，又要打车呀，又要看电影喝奶茶呀，我1个月的工资刚好够我用，你这老板一下给我减去1000块钱，我就不够用了呀，就是这个原因。X 平台网友李俊发文指出，中国的民企与小生意本来就是战战兢兢、生死挣扎，现在中共大员一拍脑袋瓜，让餐饮业给所有的员工缴纳社保，否则就重罚。中共这是将自身的问题摊派到民间，
让还没有倒闭的企业快点倒闭。现在缴纳的社保，员工是用不到，是大撒币，开支无度、贪腐无度的政府和官员先寅吃卯粮用来救急。中共想榨干民间的每一分钱，可真是史无前例。有人敏锐地发现，随着中共社保新规的上路，现在已经出现一种反常的现象，即有的公司开始招聘退休人员。日前呢，一则关于小杨生煎的招聘声明火了。其内容显示，小杨生煎店招聘沪语服务员，综合薪资是1个月3200块，不但提供员工餐，还做1天休1天，要求对象是上海户籍，必须是沪语流利，而且是50岁以上的人前来应聘。网友辛辣点评打工人的痛处，社保新规一出，小杨生煎这招真绝了，他们只招退休返聘的上海本地人，沪语流利，50岁以上，不用交社保，省下一大笔钱，还能赚个照顾银发族的好名声。可是那些没退休的人呢？年轻人找工作就更难了。企业成了成本，可真正需要社保的人还真是没着落。上海静安区居民王女士向海外的中文媒体表示，她退休4、5年后，竟然意外接到馄饨店的邀请，每个月工资3000块，不用缴纳社保。王女士说，我真没想到，比我年轻的人都找不到工作，反轮到我们老年人吃香了。有业内的观察人士表示，北京与杭州等地也出现了类似的现象。据路媒大河报报道表示，环球影城公开召开退休员，时薪为30块人民币。杭州退休人员吴先生也证实，当地不少咖啡馆已经开始解雇年轻人了，现在改聘退休人员。吴先生说，我听说有的退休人员月薪能拿到4200块，这对他们来说已经是很不错了。但是苦了中年失业的人，他们上有老下有小呀。网友们纷纷表达自己的看法。有人辛辣地讽刺说，躺平的年轻人在家里当职业儿女照顾父母，退休的父母再就业，退休白发打工人给儿女交社保。那也有人担心地表示，35岁以上被裁的员工可能就更难过了。很无语呀，40岁以上的还没退休的中年人是被抛弃了吗？正是上有老下有小的年纪，压力最大。已经退休的人本来就已经享受到了退休金，这会儿工作就业就很有优势了，利好是被这波人从头到尾给吃干净呀。这则视频也反映出了餐饮老板和员工之间的尴尬的处境。老板是不是9月开始给我交社保？可以啊，从你工资里扣呗。啊？那我怎么活呀？扣完就没多少了，本来工资就没多少，这钱应该你来出吧？那我怎么活呀？我自己都没有交社保。老板，要不你再看看其他人，这个月工资愿不愿意来？本人确实难招呀，这么点工资，社保一扣就剩3、4千了，让我去哪招人去？喂，爸，你是不是6月份就退休了？你没事来我店里干活呗。这样的话，我又不用给你交社保了。中共这波强制社保政策对中国众多的中小企业造成了严重的冲击，并且在全国范围内蔓延。很多中小企业主不得不注销企业，主动关门以规避风险。那也有网友披露呢，现在已经有几十万人涌入中共国务院网站表达不满。中小企业给中国人提供了大量的就业岗位，这波因中共强制交社保而引发的企业倒闭潮，不仅导致失业率上升，还会进一步削弱国内的消费能力。现在持续的实体店倒闭潮已经说明了这一点。9月1号还没有来，上海这里是闵行区中心医院附近，我今天走过来这边一看，吓我一跳，这条街上的门面都是休息的，都是没有租出去的。我在想，现在的经济是这样子了，还是9月1号的情况让大家感觉到都放弃了？旅美独立视频人蔡胜坤先生在 X 平台表示，我从1990年开始交社保，算是全国最早一批投保人。1993年至2000年在金融机构工作，交社保费是顶格的。后来在北京和广州从没有中断过。去年初办理退休，个人账户累计资金接近50万，加上单位的部分，应该接近或者是超过200万。自缴社保算下来，每个月养老金才6000块钱。只有加上之前在体制内10年的工龄，才超过1万块。
可见体制内的含金量。如果有幸活到80岁，才能把自己与单位预缴的社保本金拿回来，实际上相当于自己和单位把钱存放在政府的手里，政府在养老金的名义把本金每月返还。有人直言，我给你交社保每个月1500块，你给我父母每个月100块钱，那我直接把钱给我父母不好吗？在中国大陆，一般职工的社保是由单位与个人共同缴纳的，但有的职工或是单位不愿意缴纳，于是双方就签订自愿放弃社保协议，单位再用补助的名义给职工发放现金。但在今年的9月1号以后，这些行为就等于是被禁止了。美国南卡罗来纳大学艾肯商学院教授谢田分析道，这些企业能够延续至今，当时给员工就有这么一个约定俗成，不交社保吧。员工也没有指望社保，所以他们宁可多拿现金，也不愿意缴纳社保。但现在强制的话呢，对企业来说本来就是利润很薄，他肯定要降低员工的收入。对员工来讲呢，实际上就是他们被强制拿钱去缴了社保，那这个社保他们估计这一辈子也不会见到，也不会用到。现在很多人已经意识到，中共之所以强制要求各行业都要缴纳社保，是因为财政亏空严重，中共要老百姓来堵窟窿。一名博主指出，中共各地政府对待社保的态度：406亿的社保被挪用，600亿的养老金出现了问题。国家统计署20年的工作报告显示13个省挪用406亿养老金用于偿还当地的债务。另外有接近3万名的职工通过造假手段违规领取养老金5.1个亿。山西蒲县竟然出现了某职工1岁参加工作，22岁退休，累计领取69万的养老金还有某中介给271名不符合条件的人违规办理养老保险，谋取了400万造成了1个亿的基金损失，包括一些已故的人家人还在冒领养老金。他表示，很多人都在担心，咱们打工人辛辛苦苦的攒钱交的社保，退休后到底还能不能领到这个钱？中国人生在中共治下，随着中共战狼外交惹怒了众多国家，导致外资纷纷撤离，中国经济不断恶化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中国一边杀鸡取卵，要百姓必须要交社保，一边还无耻的要民众对其感恩戴德。有人说出了很多人的心里话：有人让我们感恩社会，感谁的恩？感什么恩？命是爹娘给的，钱是起早贪黑拼命赚的，生病了是砸锅卖铁看的，房子是东拼西凑买的，是教育给我们免费了，是医疗给我们免费了，还是住房给我们解决问题了？我们应该感谁的恩？旅美时评人唐金远分析道，中共强制社保政策的本质其实是逼捐和割韭菜的行为，是为了榨取百姓的最后一点私房钱，以维持中共经济的大盘稳定。他强调，中共在历史上从不擅长创造财富，经济手段也始终是以抢夺为核心。从早年的打家劫舍到现在的以法律形式强制征收，本质从未改变。中共官员私下甚至坦言说，若干年后还有没有共产党都不知道，谁管你能不能拿到社保？这种赤裸的态度显示出中共政府对未来社保兑付的漠视。唐金远也提到，当前中共已经开始实施株连，例如呢，如果不交社保，可能导致孩子无法上学，而这也和从前的农业税、公粮或疫苗强制政策如出一辙，都凸显出了中共政策的强制性和压迫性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美玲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